给猫洗耳朵2个月了哈，耳朵还是脏，其实你很可能一直都在无效洗耳，就是这个滴耳液和耳膏，你根本就不敢往它耳根里边放。今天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，第一步，把猫给它包起来，不会的看我之前包猫的视频。第二步，用滴耳液洗耳朵。一种方法是控它的头，左手把住头，同时竖着提耳朵，然后把这个软管顺着往里放，滴2-3滴之后拿出来，不要松手啊。耳根在这个位置啊，咱们轻捏30下。然后松手让它甩一甩，你就可以拿棉签清理它甩出来的外耳廓的脏东西了，就不用向里抠了。另一个方法是你不敢往耳根里边捅，那你就滴在它的耳廓里，但是你要多提一提它这个耳朵，液体是有流动性的哈，也能流到耳根，咱们再捏耳根，再清耳。第3步就是上耳膏了，提前捏一捏，这个耳膏马上就要流出来的时候，你再左手按它的头，同时提耳朵，竖着往里边放到耳根，然后轻轻捏那么一下就够用了。你看这个软管有这么一大块都到里边去了，这种就是到了耳根了。还是要轻捏它的耳根30下，让这个膏体和分泌物充分融合，这次就不用清耳了。滴耳液每个周就洗1次耳朵就可以了，耳膏是每天要上的啊，上之前可以稍微擦一擦它流出来的。给猫清耳朵其实这个手法特别的关键啊，放到耳根才能真的起作用。